累烈士死伤的时候了，奶奶了，就吩咐不要就忘了累烈士，他是我们的亲人，我们家的祖祖代代了给他守护。我们呢也把累烈士当成我们的家人和我们的亲人这样对待了。啊，你知不知道这个烈士跟你们家是什么关系？是什么关系？亲人的。烈士那跑楼头杀着去，为了这个打走这帮人，献出了宝贵的生命。下一代，不管是从5代6代了，都要传承好黄氏思想。